刚被凝视的少女人到中年，不要再逼她说40岁 feel damn good。 王心凌21岁出道，出道即红，两岸歌势双栖，甜心教主一跃成为了众人心中的女神。但是她呢，却在花开的最盛的时候被舆论推向衰败。对比前辈蔡依林以及强烈反击的方式对抗，王心凌的气场呢，其实并不强势，不去争辩，默默承受，小心翼翼地坚守着甜心教主的形象。于是啊，铺天盖地的营销号评论中满是对她的遗憾和惋惜。可是我认为啊，她的故事其实不必安上一个过气甜美艺人的标签，因为呢，要求她成为少女的是你，希望她继续唱甜歌的也是你。如今在以少女形象回归时，你却认为她应该更成熟，凭什么呢？今年的浪姐啊，也许能续写王心凌的故事，也许她比我们印象中的要更睿智。所以呢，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出走半生归来仍是少女的王心凌。王心凌的少女感，我觉得并非是现在所流行的玉，她早期的少女感是多样化的。千禧年间出道的王心凌，少女感略带青涩，这得益于她原生并不低的骨骼量感与均匀分布的软组织，脸上的轮廓曲线呢虽多为直线，但并不冷硬，饱满的苹果肌恰好的包住了她的高颧弓，使王心凌的面型并没有呈现苦相，反而呢兼得清爽的软糯，再加上圆润稚气的五官，21岁的她带着冷与涩的气息向我们迎面走来。2005年呢，出道仅两年便已登顶了甜心教主的称号，这时候的少女感其实已经开始发生了变化。同样是瞪眼卖萌，她却带着非常倔强的生命力，一首睫毛弯弯传唱至今，人如其歌。王心凌为了加强眉眼的优势，不仅加强了眼型的勾勒，夹翘了睫毛，眼眸的光斑还搭配上高挑的眉形，如此开阔的眉眼间，却为她的卖萌皱眉提供了充足的发挥空间。虽然伴随着微凸的颌面和短粗下巴的颜值 bug， 但是呢，在王心凌这里却变成了浑然天成的可爱。毕竟啊，在当时霸总爱上平民小妹的剧情中，谁不喜欢这样有点笨蛋却鬼马善良的女孩呢？加上原生的骨感和加重的腮红，此时的王心凌如刚成熟的苹果一样，甜得更为清透。甜心教主实至名归。也是从这个时候起啊，大批的媒体粉丝疯狂地追捧王心凌，仰望她的甜美。这对于从小缺爱的她来说，被喜欢极其珍贵，但通常被捧出的神坛也最容易跌落。2012年，大众看腻了30岁的女人演少女，一边正感受着形象危机的王心凌，另一边又深陷荡妇羞辱之中，这让王心凌的心境发生了很大的改变。从她反反复复的转型之路中，我们就能看得出来，为了迎合市场，她明显的在颜值上变化的是鼻型。当时流行混血感美人，因此呢，在唱《变成陌生人》的时候，她调整了鼻背的弧度和走势，延长了鼻小柱，加强了山根。虽然侧面呢看起来些许奇怪，但是不可否认的是，笑起来依旧是甜的，歌声呢也越发精进，只是过于苦情。转型之路如昙花一现，一方面台语毫无节制的网，另一方面部分粉丝没有办法接受她的悲情形象，于是呢，在大病初愈后的王心凌再一次选择了扎进甜歌里，交出了电音甜歌的作业。但是说实在的，作为她的事业粉，这些歌确实让人倍感失望。或许是因为重重的打击不容她有过于激进的改变，所以甜美教主的人设再次裹挟了王心凌。在五官轮廓已经加无可加、改无可改的地步，王心凌开始倒腾起了甜。当然了，也因为生病导致颜值下降，做相补就很正常，但过量的充盈导致适得其反。要知道啊，甜美的少女感并不是皮肤光滑、胶原蛋白、可爱懵懂就够了的，少女是形态多样的。正如早期的她，清透、鬼马、倔强和天真，这些特质象征着探索与对世界的好奇心，是一种轻盈的、舒适的精神状态，这才是真正年轻少女的体现。因此啊，少女本身的面貌并非只有幼态，被凝视、被裹挟下的少女才是。每个人的心里都有一团火，路过的人呢，只能看到烟。王心凌的实力与气质远比我们想象的要更丰富，只不过被台语凝视定义下的甜美所牵绊，导致后期塑造的形象再也没有早期的轻盈状态。如果甜美必须要以牺牲自我为代价，那么我们又何必甜美呢？幸运的是，在2018年迎来了乐坛的小高潮，当时不同时代的女歌手们纷纷发片，这其中呢就有我们熟悉的蔡依林和王心凌。一首《怪美》的，让我们看到了一直超越自己的蔡依林，自信、热烈，活出了大女人的模样。反观王心凌呢，一首《大眠》，虽然兜兜转转后又回到了少女路子，不过这一次眼中满是坦荡与逃脱凝视后的自由。我好像又看到了十几年前的王心凌，真正坚韧的灵魂，无需符号强烈的辞藻作为褒奖。已经40岁的她，笑容依旧是甜的，眉眼依旧是弯的，少女不再畏首畏尾，这便足以。女王总有人去做，小女人也一样让人心动。没有好坏，没有对错，只是我们处在不同的能量频率，呈现了不同的状态罢了，做了不同的选择。所以请允许自己做自己，也请允许别人做别人。乘风破浪姐姐翻红预测，最容易翻红的就说明她以前不，对不对？就是以这个综艺之前的调性来讲，应该就是越有反差感的越会被大家重新喜欢上。
像黄奕，我觉得有可能大家会发现他比较不同的一面，因为他之前的形象其实太单薄了，他曾经是有很绝美的容颜的，后来可能高科技的一些使用方向有错误，所以大家会觉得有点惋惜，所有的指向都不是那么的正向。通过这个综艺大家能看到他比较坚韧的，也许会有反差这一面。然后我觉得刘汉雅应该会路人缘非常好，他这两年都是做一些走心的啊，关于女性成长啊，内在力量啊这样的综艺节目，他在非常多的这些姐姐们中间他会爆发出另外一种力量。我觉得王心凌也许会翻红，王心凌会参加乘风破浪的姐姐是因为跟她原来的人设特质差别太大了，谁也没有想到啊，王心凌也可以开始当姐姐了。她其实实力肯定是能打的，因为唱跳歌手这么多年，可能这个节目会去讲一些我们很多人在她以前的那些甜歌之外没有了解到的王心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到了姐姐这个年纪的时候，或多或少脸上都有一些高科技的痕迹存在，大家有些人会觉得很不适应，但是我觉得会不会随着经济的发展，大家对于这件事情的认知越来越明确，大家看到某一个年龄阶段的姐姐脸上有高科技的存在，就如同看到某一个年龄阶段姐姐脸上有皱纹存在一样的稀松平常。所以我还挺不希望这期的姐姐里面他们对颜值有什么过多的批判吧，就比如说谁保养的好谁保养的不好，我觉得这个是最没有意义的。你觉得自己脸大吗？先去问你妈小时候有没有给你睡过头啊。那你知道妈妈们努力们要睡平的其实是传说中的反骨吗？在古代啊，反骨其实指的就是枕骨突出。通常呢我们说的反骨指一个人性格叛逆，可能他是不忠不义的。中华全国风俗志中也记载过啊，满族婴儿出生，枕以硬枕，枕食以豆，勿平其后脑骨，以硬其嵌美观，其俗然也。简而言之就是把新生儿的后脑勺要睡平，让反骨消失就会呈现福相。所以呢让婴儿睡扁头的习惯在我北方就相当的普遍。我们先暂且不论这个说法科不科学啊，时至今日呢我们所讨论的头型的扁或者圆其实均属于古古审美的体现。那么重点来了，扁头真的比圆头要更影响颜值吗？其实呢扁和圆的两种类型的后脑勺主要考虑的是颅相中的枕骨这个部分，所以呢我们在谈审美之前先要讨论一下枕骨不同形态的区别。先来看看两位国民女神刘亦菲和刘诗诗啊，同样的角度就能够看得出来颅骨形态的差异。虽然两位的顶骨额骨都很饱满，都有非常鲜明的骨骼节点起伏，额结节也很明显，额头的倾角角度也很适中，但是刘亦菲的头型更加玲珑，刘诗诗的侧面呢就稍显扁平，虽然不难看但是少了一份惊艳。这就是取决于枕骨的饱满程度的不同，枕骨越饱满后脑勺就越圆润，反之呢就越扁。同时呢和顶骨结合起来基本可以决定整颗颅骨的纵深，纵深拉得越大面宽则越窄，这也是为什么有人说圆头脸型好看的重要原因了。简而言之就是说啊，圆头的脸型宽度相比扁头要看起来更窄更收敛更秀气，但这也不是绝对意义上的窄脸啊，因为脸型的因素是需要和骨相骨相相结合的，除了枕骨啊顶骨啊颞骨还有很多很多骨骼和肌肉脂肪都会影响脸型。但是我们回看刘亦菲的头型就会发现啊，虽然头型很圆润，但她的面型其实不是那种绝对意义上的窄脸型。我们观察她的叠骨和颞骨的交汇处，也就是我们视觉判断太阳穴的这个最低点的位置，会发现这个区域有极大的展现空间，而她真正的饱满感也来自于这里。因此呢她的脸型不是单纯骨骼的小小秀。再来看看古典美的刘诗诗啊，虽然枕骨很扁，初期的脸型较宽，但是并不影响她散发着整个清透疏离的仙气，这得益于她整体细节化的变美思路。相比改变妈生头型，她更追求的是五官形态上的端秀和柔和，从内外轮廓上着力打造紧窄内收的流畅线条，以及均匀分布的面部软组织，弱化了面宽颧骨高的苦相感。从比例上来说呢，打造出不大偏散却均匀的面部布局，并通过刻画比如说像轻微上扬的眼角啦，根根分明的睫毛啦，让整个的五官更加的协调和出彩。同时呢刘诗诗还没有一味的去追求所谓的尖翘下巴，陷入到侧颜焦虑中，反倒是她很克制的去调整下颌形态，搭配优雅干净的肩颈线条，打造出淡如菊的松弛感。所以呢对比刘亦菲自带贵气的古典美，刘诗诗的古典感更婉转，也更有韧性，也更回甘。如果你也是扁头，我觉得刘诗诗的改善方法是非常值得借鉴的，去注意其他改善成本很低容易优化的部分，扬长避短，那么我们也能做扁头美女。最后啊回到刚刚那个问题，头扁它真的要比圆头要难看吗？刘诗诗的正面或者侧面都是不可否认的好看的，可是呢以刘亦菲的标准来说呢她就会显得更扁平。但是我们为什么每个人都要拿刘亦菲作为标准呢？我遇到过许许多多来找我看脸的女孩，她们本身的条件其实并不差，之所以陷入反复的回炉重造，大部分原因是因为对于美的定义过于刻板，用一个非常标准的化的概念去来审视自己。在我看来审美是非常主观和多样性的，所谓的头圆头扁并没有具象的标尺去衡量，如果坚持从单一的
某个点去判断整体的颜值美丑是很狭窄的。也正因为如此呢，圆头比扁头更好看的口号被过度渲染，从而延伸了比如说像骨水泥啊，你们都知道这种很可怕的吹毛求疵的项目。要知道我们 P 图、化妆、做外，都是为了让自己变得更好，而不是苛责自身陷入到无穷尽的焦灼之中。